这里也淡了，这里也淡了。哦，这里今天又忘记带焊具了，3秒钟就 OK 了。老板呢？是你这装空调是吧？啊，是的。已经放这里灯好了，就灯在这灯好了，我们等一下接灯管就可以了，是吧？是。内机是这个是吧？啊，对，没错。我看一下。哦，这有藤管，哎，这藤管有点不太对哟。这里也淡了，这里也淡了。哦，这里藤管的话是141米，是3米，420块钱。420块钱的话，这个柜机安装的话是200块钱，一起的话620块钱。优惠点嘛，我们也不是第一次合作啦。那这样吧，我这边的话就是全部给你搞定，一起收你550块钱，也不要说500块了。藤管直接给你换新的。啊，行，可以。拆掉原来的藤蜡子，割开原来的大带，准备换新藤管，保留电缆线，上外机藤蜡子。柜机摆好位置，割掉内机的藤管，准备换管。藤管已割下来，准备换管。藤管 C 线搞掉，手动打喇叭口改为电动打喇叭口，非常的方便便捷。3秒钟就 OK 了，喇叭口打得非常的漂亮，圆润光滑饱满，和新的一模一样。各位老铁们，你认为怎么样呢？可不可以呢？合不合格呢？打多少分呢？自然滑下来。打小管喇叭口去掉 C 线，我们这个转换头可以手动操作，也可以电动操作。我们现在手动操作，套筒可以使用，机轮扳手也可以使用，非常的方便。完了，藤帽忘记套了。真的是网上那种吹阳像了，忘记套了怎么办？割下来重新打，没办法。老铁们，你们不要学豆哥哟，豆哥记忆力太差喽。打喇叭口一定要记得套藤帽，要不然白忙一场啊。这个机轮扳手也可以操作打喇叭口，操作非常的灵活方便，打出来的也是非常的光滑圆润，和新的一样。打好以后，接好小管的藤蜡子，先用手拧紧。由于我们的藤管和它原装藤管小一号，插进去。豆哥这个半瓶水2把刀，油机对，今天又忘记带焊具了，只能拿这个将就一下。焊完以后，立即拿湿毛巾降温，擦啦的，温度多高啊！弯好藤管，准备对藤蜡子接管。弯管是个细活，千万别搞折了，搞折就麻烦了。对好藤蜡子，准备把它锁紧，先用手把它锁到位，再用扳手上，一定要用2把扳手把它上紧。内机这边的藤管已处理好，现在去外面去外面的话搞外机藤管，搞好以后就试机。现在开始排气操作，由于豆哥今天没有带真空泵，只能这样将就一下，反正是 R22的血种。各位老铁们，你们平时有没有忘记带真空泵呢？如果忘记了，有没有这样的操作呢？我这样操作可以吗？排气操作完毕，下一个环节，豆哥还是非常认真的，因为自己不相信自己，拿泡沫水捡漏湿漏。老铁们，你们平时做事的话，有没有这样子捡漏湿漏呢？应该技术很好，不用捡漏湿漏吧？豆哥是不相信自己。空调已开机，大小管冰凉，微微揭露。这是我们刚刚焊的藤管，也包扎好了，漂不漂亮现在把内机里面的藤管包扎一下豆哥扎这个藤管是非常难看的，我相信哪位师傅都比豆哥弄得好看，制冷效果非常的 OK，冰凉的。下来就是收米走人。